今天啊是3月25号啊，现在中午啊，今天咱们银滩，下了一场喜雨啊。这个春天啊，春雨贵如油啊，能下雨是特别好的啊。再说今年银滩呢，还没有像样的下过一场雨啊，这场雨看还有点雨量，算是中雨吧。看看小院子，这雨水滴滴答答的。啊，看这雨滴的啊，应该是小雨啊，要中雨的话就哗啦啦了。看一看吧。哎呦呦，这楼边呢已经水汪汪的一片了啊。这我没穿雨靴，看这里种的花，这是种的是，应该叫绣球啊。这被雨水滋润一下啊，肯定长得更好啊。这边种的都是菊花，你看菊花开得多好啊，很鲜亮啊，这个颜色。啊，这个是茶花，这个是什么呀？不认识，真是啊，水汪汪的。把这树坑都积满水了，看这边，这也是菊花。看这里种的啊，这个应该是月季吧？这个是玫瑰，菊花，这小花草。这是凌霄，小雨啊，洗刷的小竹林。看看我们这边啊，小区的花儿，这个梅花儿是先开。哎呀，这花儿都有点开败了啊！这是小区最早开的花儿。啊，看他们家的茶花啊，开得多好！啊，这一片啊，这花也红了啊，这也是梅花。这个有的还是骨朵啊，有的已经开过了。这批花是咱们银滩小区里啊最早开放的花。这个路上啊，都积水了。看看这边的玉兰花吧啊，马上就开放了，它已经冲破这壳子了啊，即将绽放。看这个，这个。都张开嘴了，满树的白玉兰啊！啊，这棵树啊，每年的花特别的漂亮，这个地方哦，现在也萌了啊！看这个花骨朵已经慢慢的萌发了，很快吧啊，用不了半个月就能开花。小区里啊，有些地段的小草都绿了，这是什么草啊？我现在呀，也没有穿戴什么雨具啊，这个来到了我们小区这个高层这块啊，北门的高层，看看这边的风景吧。这个小柳树啊。这个柳枝已很软很软了啊，看柳叶也在萌发中。想起，杜甫的一首诗啊，叫做《春欲喜雨》呀。好雨知时节，
当春乃发生，随风潜入夜，韵物细无声。这是他这首诗的前半阙啊，后面还有四句。哎，这边的花，这个花是黄色的小花，什么花呢？它是迎春花呀，迎春花。怎么这么暗呢？这我们青海有个歌怎么唱的啊？春季里到来着迎春花开啊，春季里到了这迎春花儿开呀，迎春花儿开，年呀轻的女儿们，怎么唱的？踏呀嘛踏春来，小呀啊哥哥呀。这个水池里哈还没有水。小呀啊哥哥，小呀啊哥哥，得滴滴得滴滴带。这过去啊，这水塘里长了很多很，这叫芦苇啊什么东西啊，都割了。迎春花。小区里啊，这个石楠啊，长得特别的旺盛，一个一个大圆球啊，冬天也是这么绿的啊。这个要下小雨啊，我估计得下好长阵子呢啊。这个我的现在衣服都快湿透了，赶紧往家返吧。看前面这个石楠也怪啊，它一半是绿色的，一半是红色的，同一株啊，红的跟烈火一样，绿的跟什么一样啊？哎，这边的这个树干叫什么树？咱搞不清楚啊，肯定不是红柳啊，但红红的这个枝干啊，看起来也是特别的醒目啊。如果说我后面这些，我前面这些啊，草都绿了以后啊，这小区该有多美啊！再过一个来月啊，就可以踩那个绿草垫上去了啊！啊，一场春雨啊，涤荡着这种啊尘埃污垢。其实银滩这个地方，空气是特别清新的啊，倒是没有多少尘土。但是这个经过一冬吧，这些树木啊或多或少呢也是落上了一些灰尘啊，这被这个雨呢一冲刷就特别的干净了啊，看起来也就特别的啊鲜艳。听着雨声吧，哗哗哗哗，好像有点急了呢。前面就是我们小区的啊会所，后面这雨下的啊，手机也没保护啊，都要操作不灵了。这屏幕啊已经不听我指挥了，回家吧。这个三月里的小雨啊，淅沥沥沥淅沥沥沥下个不停啊，现在小点了吧？哦，小多了。还是有，快小狗出来吧，一天都没出去了。来来来，出去出去，咪呀，走，尿尿去尿尿去啊，尿尿去，不敢出去。来，现在是毛毛细雨了，来咪呀，出来，咪呀过来尿尿，过来了，猫咪跑了啊，猫咪去尿尿去了。猫咪走尿尿去。哎，小多了，至少是公路上不流水了。